哦，能够吃到米啊，得来不易啊。要有那个稻田，你看稻田要先经过耕耘机处理，你看田埂的那个草要用草药，都要花钱呢。然后还要耕耘机处理过以后，那个水从哪里来？从大水沟抽水，还要哦，你看他在弄那个水，那个是加拿大圳啊，不是哦，那个是乌滩头水库来的，乌山头水库来的水，还是白油水库那边来的，可能是乌山头水库那边来的水，灌溉还没有灌溉，北边的先来水灌溉的，南边的比较慢，它还要用抽水机从大水沟抽水灌溉，灌溉完了，你看用这个淋瓶机呢，淋瓶。然后后来还要用机器插秧，然后还要照顾那个稻苗，照顾那个水稻，还要用无人机喷农药。它长大以后有草也要处理草，然后收割哦，以后还要碾米哦，你看，然后还买到卖米，然后买到米，然后用电锅煮米。来煮成饭才能吃，得来不易啊！